大北海联盟现在第3航40公里，现在7点30分，准时放假哦。现在开始叫风中一直放出来哦，在东北风，风力是4级4公斤哦，能见度13公里，晴多云好天哦，天气真好。 现在开始叫飞出来哦，哦，飞机成叫哦，飞机叫哦，都到开始咧打环境哦，啊，只要看天啊，开始在后边往后边飞，愈来愈远了哦，叫做才对。 飞足远的哦，从前哦开始用12点所在到7点的所在开始飞啊哦，叫做环到有上环的落位才会到啊，这其他这拢不看会到哦，足快哦，能见度好悬的哦，现在开始拢用台湾岛飞啊。 即摆开始嘛拢台湾飞，啊飞后边的鸟哦，即摆嘛拢开始拢倒转来，拢用台湾头飞啊，拢船头12点7点所在飞哦。好，感谢各位嘉宾哦，即摆有诶上